NBA 新闻有点多，聚精会神。听我说，小卡乔治再次受到了美媒抨击。那小卡乔治将近领3亿的工资，但是他俩有一半的比赛那都搁家养伤呢。乔治加入快船啊，那4个赛季了，那有38%的比赛那都在养伤。小卡是48%的比赛那都在养伤，也就是说他俩躺炕上挣走了1.4亿。如果是这钱呢，那不给退回来，那妥妥的就是诈骗呢。每个休赛期那快船都喊总冠军，一到季后赛他俩就伤，那到最后啊整的啥也不是，那这也是快船不愿意续约他俩的主要原因。但是小卡乔治啊还执意要签布朗一样的大合同，这真是拿鲍总当成冤宗师傅了。那现在卡乔组合的命运啊就掌握在登哥手里了，如果说登哥来不了，那卡乔组合肯定得解散了。枪王莫兰特那刚消停2天啊，这快船又出了一个新枪王。快船的科菲因为持枪啊让佛伯勒给带走了，那据说佛伯勒在科菲的身上搜出2把已经上膛的手枪，那这比莫兰特呀还疯狂呢。莫兰特因为持枪被禁赛了25场，这科菲呀那就是一个替补球员，没资源没背景，那肖华恨不得让科菲终身禁赛。那现在科菲唯一的出路就是赶紧认肖华当干爹，如果说肖华不收，那就赶紧认莫兰特当干爹那也行啊。库里也谈到了有3名防守者让他最难受，一个是朱霍勒迪，另一个就是托尼阿伦，那再一个就是阿泰斯特。阿泰呀那就是典型的身体素质太好了，登哥的任督二脉那就是他给打通的。霍勒迪呢那防守一直被低估，雄鹿能得冠霍勒迪是功不可没，托尼阿伦那才是最强的，那不只是库里一个人说他强了，就连杜兰特科比那都说托尼阿伦那最能防。托尼阿伦那就是典型的我不懂进攻但是你也别想懂。西蒙斯这边那精神状态有所好转，他也晒出了自己出海钓鱼的成果，他钓到了1条80斤的大鱼。打球的西子那不是腰迷惑那就是精神不大好，但是钓鱼的西蒙斯是腰也不酸了，背也不疼了，一口气都能上5层了，就连心理问题也变成心想事成了。西蒙斯现在呀那也不咋打球了，基本就是充电5小时通话2分钟，前一段时间还用肌肉 P 图来欺骗粉丝和自我欺骗呢。综合来看西蒙斯这个号啊是彻底练废了，赶紧让他爸妈呀那再重练一个吧。那最后我们大运会男篮居然输给我们台湾省队了，你说输给欧洲球队啊我们都能理解也认了，但是输给省队那真是让人无语啊，啥好人都能被活活给气死了。